遗憾，对不起啊，让你跟着我居无定所的生活，委屈你了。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搬家是麻烦，但只要能和你在一起，怎么着都行。我知道，我就是觉得自己有时候挺没用的。你别这么说，在我的心里，你就是全世界最好的那个人。 遗憾，我说如果我去别的城市奋斗2年，但2年之后可以给我们买套房子，你愿意吗？嗯。